林安国倒是把林浩叫到了门口。前天晚上我从村回镇上，没开车，结果身后跟着几个人，还好路上一直有行人。快到镇上的时候，我又碰到了阿和，让他给我送到了收购站。林浩双眼微眯，你说跟着的几个人图谋不轨？我也确定不了，但总感觉不对劲。反正你要多注意点，他们要是找不到目标，肯定还会找你的。依我说，你再出国待一段时间。林浩轻嗯一声，爹，你这段时间不要再走得太晚，还有来回都开车吧。告诉妍姐，没事也不要出门了。我已经说过了，还有你大哥那我也打了招呼，在村里我倒是不担心，关键是你总要这里跑那里跑的。我这段时间也老实点。响鼓不用重锤，自己这小儿子什么德性，林安国心里还是有数的。说完便跟着陈东一起回了镇上。林浩没有急着进屋，就在院门口沉思了起来，毫不掩饰目光中的阴冷，看来得提前收网了。进了屋，四人还在打牌，他像是个没事人一样凑到近前笑道：战况如何？就新华一人赢了。看着冯新华面前叠得老高的钱，他哈哈一笑，人家大老远来的，肯定要收点费用。其实他们玩的并不大，撑死了一晚上输赢也就几百块。你们玩，反正明天也没事。阿浩，你要困就先睡，我陪着新华就行。林浩轻嗯一声，他也上了楼。林浩起身，让大哥等一下。啥事？大哥，明天我有点事，你带着华哥出去转转，要不就去市里吧，看他要买啥，你帮着付一下钱，回来我给你。中午带他到乡卫吃顿饭。行，你忙你的。清早，林浩没有吃早饭，就要和陈雪出门。他对着吴婶道：婶子，我华哥估计不会起太早，你热点早饭放边上，他起来后你通知我大哥就行。知道了，那你们中午还回来吃饭吗？中午做你自己吃的就行。两只狗跟在他身后，等到出了门，他才道：多回去看好家。两宝狗子很听话，转身回了院子，然后就趴在了院门边上。上了车之后，陈雪问道：干嘛让我回家待2天？华哥在家里天天都有人，烟雾缭绕的不好，刚好这2天我还有点事要忙。陈雪见他说的敷衍，便不再问了，这就是他最聪明的地方。陈雪回娘家啥也不用带，家里都现成的，连衣服两边都有替换的。送完陈雪回到家，冯新华还没起床，他拿着鱼竿包就在村里溜达了起来。阿浩干啥去？碰到的村里人都会主动打个招呼，现在村里的人那可是喜气洋洋的，每家都落了实惠，而且还听说林浩作为最大的股东，还把一半钱捐给了村里，对他的感官那是越来越好。今天没啥事，想着出海钓鱼。溜达了一圈，看到的人不少，他这才跑到老罗家借船。来到码头，他又在这边跟本地做工的几人吹了会牛。阿浩，你天天钓鱼都收获不少，到底在哪钓的？你告诉我们一声，也让我们没事发点小财。林浩大笑，看了一眼周边做工的几十人，他稍提高了一点音量。嗨，有时有有时无的，我也是看运气。今天打算去东南边，那里有个岛，开船大概1个半小时吧。最主要那边清静，基本没啥人去。说笑了2句，林浩这才上船摇响机器，心中暗想，给你们这么好一个机会，你们可得给力些。没错，他今天就打算自投罗网，自己主动送上门，总好过这帮人惦记自己家人。这个岛是他昨晚想了很久才确定的，这块区域礁石挺多，之前还有船只在这块触过礁，最主要的是这块位置离淡水岛并不远。到了地方之后，林浩将船停在离岛20多米的水面，打算就在此处钓鱼。做戏做全套，他也不可能就在这些做干等着，万一自己理解错了，对方没有动手的意思，那不就白耗了一天吗？或许因为这边暗礁多藏鱼，而刚到底就中鱼了，第一尾就是3斤多的石雕，看来很有搞头啊。接着再钓，没隔几分钟又中鱼了，这次耗费了一番功夫，拉上来一看是一尾7、8斤重的油斑。等到把鱼捞上来，他仔细看一眼，赛琳娘居然是假油斑。所谓的假油斑指的是褐石斑鱼，而真油斑指的是云纹石斑鱼，两种石斑的外表极为相似，当然仔细看还是有很大不同的。最明显的区别就是真油斑身侧布满了云状的白色斑块，而假油斑身体布满的是白色的斑点。其实早先是没有真假油斑一说的，因为本就是2种不同的鱼，但因2种鱼长得相似，而价格有一定的悬殊，不少鱼贩子就会乱来，拿褐石斑鱼当成云纹石斑鱼来忽悠一些不懂的人，所以才有了真假之说。第3尾鱼更好，居然上来了一尾2斤多的红斑。林浩的心情突然变得很平和，就算对方今天不来，自己也不算亏啊，就这个上鱼速度，今天也能小小的丰收一把。他出来的本就迟，没钓一会也就中午了，今天没带吃的。就在他考虑是吃那尾红斑还是石雕时，看到了远处的一艘渔船快速的往这边驶来，他苦笑着摇了摇头，低声喃喃，看来中午暂时是没得吃了。这艘船应该是15米左右的，比老罗家的要大，似乎是怕林浩跑了，所以从远处就开始打旗语，告诉林浩他们的船出了小问题，要靠在岛上。
林浩也懒得配合他们演戏，没有回旗，只是把自己的杆子收起来，小心地放到舱内。这玩意好几千功勋值买的呢，可不能损坏了。说是靠岛，对方却是直直地朝林浩的船开了过来。很快2艘船就靠到了一起，虽说对方已经减速，而且是侧着过来的，但还是让林浩的船晃动不已。不好意思，老乡，船上有水吗？渴死了。说着，便有一人跳上了他的船。林浩笑了笑，指了指旁边自己带的一箱矿泉水。来人假作弯腰拿水，见林浩背对着自己，突然自腰间拔出匕首，直接抵住了他的腰眼。林浩本能的想往前迈步，但被他自己生生止住了。别动，老实点，不然捅尿你。林浩面上浮现惧色，语带颤音道：你们要干嘛？我就钓了3条鱼，你们要的话全拿去。谁要你的鱼？跟我走，上我的船。林浩小心翼翼地上了大船，然后便有人过来，将他的双手反绑在身后。船只往南驶出，没一会，从舱内钻出一人，笑盈盈地看着他。林浩，还记得我吗？林浩看着面熟，但一时之间还真想不起来了。对方笑着提醒了一句：在码头施工队里，我还给你打过一支香烟呢。你是许？没错，你可以叫我许清，也可以叫我心景之人。你是本子人？好了，别再和我装蒜了。林浩，说吧，5条河树去哪了？还有宝藏在哪里？林浩愣了愣，5条河树是谁？什么宝藏？林浩，我的耐心是有限度的，别和我狡辩。许清，不对，应该是心景之人，突然暴怒了起来。见林浩还是不为所动，他立即招手，然后2人上前打算给他来点手段。别，我说，你问什么我都说。林浩赶忙讨好的笑了起来。心景之人毫不掩饰面上的鄙夷之色。好，那就一个个问题来。第一个，5条河树在哪？林浩面露为难，我真不知道5条河树是谁啊？就是找宝藏消失的那艘船去哪了？不知道。林浩果断摇头。见2人又要往边上靠近，林浩再度强调道：我真没见过那艘船，你们就算打死我也不知道啊。见2人不为所动就要施暴，他话锋一转：倒是宝藏吗？等下。心景之人叫停了2人，然后看向林浩，接着说：其实林浩现在的体质，再加上师傅的教导，想解决眼前的4人并不难，但他一方面不想脏了自己的手，另一方面也怕他们藏着热武器，万一给自己来一下，那就不值当了。林浩似乎突然明白了什么，笑了起来。你们花高价买淡水岛和我的鱼排，该不会以为宝藏在那边吧？我有那么蠢吗？心景之人眉头微皱，知道自己是猜对了。